好香啊！这是什么啊？油炸豆腐。哎，先洗手。豆腐我给你放的保安室门前。好哎，7步洗手法。豆腐我来了！我豆腐呢？怎么样？豆腐没了。哎，怎么突然多了个石像啊？小偷，就是他吃了我的豆腐。すみません、すみません。私はお腹が空いてしまって。外国手吗？スコット申します。稲荷狐ツアーに参加してここに旅行に来ました。しかし私うっかりして仲間にはかれてしまいました。豆腐を食べてしまい大変申し訳ございません。哎，也不知道他在哭什么。是不是饿了呀？要不再喂他2块豆腐试试？哎，那我给他露一手吧。来吧，尝尝我的手艺。来，让客人先吃。この味、この熱さ、この辛くてしびれる食感、どうしてこんなに美味しいの？好了，吃饱了就别哭了。怎么哭得更凶了？喂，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。哎，看上去心情好多了。又没了。お礼として。哎，怎么又变成石头了？他这是在干什么呀？丰收了，可现在还是春天呢。哎呀，是你做的吗，好孩子？真是只瑞兽，比皮皮能干多了。什么？这种小事我会不够。看见没有，老财迷，你满意了吗？好啊，以后就留在路人店吧，天天给你做豆腐吃。有兽小剧场。本集中福仔的身份是稻荷神使、春神、夏神。哎，怎么跑了？哎，你再看看，回来！稻荷神，稻荷神是日本神话中谷物、食物之神的总称。日本自中世纪开始，将狐狸视为稻荷神的使者。稻荷神社目前已是日本数量最多的神社。福建稻荷大社是日本稻荷神社的总本社。而在中国神话中，人们将传说中发明木质耒耜的神农氏奉为五谷大帝，也有说法将后稷尊为农神、五谷神。